看我怎么拍照了。嗯，你觉得哪个颜色好看？你觉得这两个哪个好看？黑的好看，白的好看？你走网吧，肯定黑的好看一点。可能三个颜色都换一下，个人用好一点嘛。现在网吧都用白的，因为显示器现在是白的。这白的很容易。不是这样，他们现在高端网吧都是这样子的，这种东西。对，高端网吧他不能抽烟嘛。他不能抽烟的嘛。这人员多，这一种就是进高端网吧的，低端网吧可能进不了的。这种是低端网吧。这个王字，那王络两个字没有打出来。有个文字吗？哎，有个网址，这样，这个是吧？看到没有？看到了。来一个哈。哎，它可以变的吗？嗯。